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亮亮。我今天带来的这个讲汤玛士小火车扭蛋机，这是我今天我弟弟要求我外婆买的，它里面有6个硬币，6个硬币。然后还有一个底座啦，然后把钱投进去之后再转，它就把钱投进去之后再转。进去就掉出扭蛋，然后一个数字。摄影机掉，手机掉，不要掉。想不到要干嘛了啊！我想到了，看到这部片的观众们，你们心里想一个数字，1到20其中一个数字，然后投进去的时候，如果抽到你所有数字的话，你就赢了。恭喜你赢了！抽到你心里想的那个数字的话，你就赢了。好，要投喽！以后每次片的片尾就这样吧，投喽！好，8。你想数字是8吗？你讲数字是8的话，恭喜你答对了。好，我们下次再见。今天这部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